让你觉得除了我之外，我不是害怕谁，是别人比较害怕我。有一种人在我们圈里面，有一种人特别害怕我，这种人叫录音师。录音师、哦、啊，我知道你好刁钻，你遇到我你就死定了。是的。我录音到什么程度，就是如果一般的歌手的话，2到3个小时或者是6个小时7个小时他一定唱累了，我录起码一首歌3天。你但凡在圈子里问到薛之谦来录音，录音师就疯了。你刚刚说的特别害怕的那个人就是韩红老师，你知道吗、哦、他跟我最近唱一首歌叫小尖尖。我知道这首歌韩红老师基本不给别人录那么多时间的，因为他唱的实在太好了，他进去2-3遍大概一看是2-3个小时搞定了。他遇到我他疯了，我在外面，韩红老师我们再来一遍，韩红老师再来一遍，老薛你干啥呢？他疯了你知道吗？他觉得我去录音需要录那么久吗？他说不行，我现在我告诉你我就录3个小时。他穿着外套就要走，我就拖着他，我说哥你完了、哎、你完了，不是哥，我说姐你别走，求你了姐，你等我一下，我进去啪弄很久。我是唯一一个拖了他大概录了10个钟头的，但是他虽然说不录，但是他就在沙发上等我。当我全部弄完出来再看他，他还真的在。来，就来了，我就不信了。来，我说哇姐还差一点点，干动我 ，come on。但是录完他是很开心的。哇，算你狠。你觉得以后还有合作的机会吗？他就是奔着不用再合作了。哦，我特别怕我的经纪人总监。我有经纪人，然后经纪人助理，还有经纪人总监。这些虚无的职位是用来干嘛的？他们仨互相管，谁都不管你。比如说，哎，微微，很久不见哦，好久不见了，来，抱一下来。你胖了，就突然掐住我的肚子，然后说，好，最近胖了。你刚掐刘威的时候，是不是真的有赘肉？对，我掐到了。很多经纪人会特别严格的管理女艺人的一个身材，这种很可怕。有一次下飞机，我就随便披了一个衣服，然后头发也就很乱，就下来，然后被拍到了，然后就上热搜了，就说叠穿失败。哦，就这个。啊，类似这个。哇，真的好失败啊！这个是我的常态，我只要去机场都是这样。老薛不经常这样吗？嗯。哎呀，做一个谐星吧，机场没人拍，你求人拍人都不拍。唯一有一次拍我，因为是后面拍谁，顺便拍我。我说拍我吗？你是在拍我吗？我都懵了。当天还出了个新闻，杨迪在机场面对街拍不知所措。哎，那我要讲我前助理的迷惑行为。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比如说他的名字叫郑威，开玩笑，不方便说的名字，我说郑威，哎呀。迪哥，欧巴居然知道我的名字，我当时觉得完了，好像找了个不太对的人。比如说，帮忙去找一下什么裤子啊？好的，啪。他找东西都永远是这样子，没有，绝对不往下翻，绝对就用肉眼在面上看。然后呢，比如说有的时候我们的衬衣有点皱，需要他帮忙熨一下啊，他就拿着衬衣，然后我的化妆师在那儿熨，然后化妆师说翻一面，他整个人转过去了。那他没烫伤啊？我的化妆师气得我有个助理也是，我说哎我好热，那个有没有风扇啊？他说哎我手没有了。然后这些小事儿就算了，我最怕他就是点菜，因为点菜对我来说很重要，我就是吃好了才能更好的工作嘛。然后他就一大早上肘子夹饼，什么东西？肘子夹饼，就是那个烧饼加一个大肘子。我们就是不点这个，就正常点点早餐就好了。他回去以后还很疑惑，他就问他妈妈：“妈妈，我点这个肘子夹饼，为什么他们觉得不对呢？”他妈说：“你大早上吃肘子。”他妈还骂他。但是后来我们就不让他点菜了嘛。但有一次有点疏忽了，因为录一个节目，那个节目是很多艺人都在一个大的化妆间，一个菜单发过来，大家各自点菜，那他就帮我们点菜，一时疏忽又完蛋了。一到我的餐桌上，我一看中间有这么大个肘子，他爱肘子，而且那个肘子是猪的，从这儿到这儿，我的天，完整一根杵在上面。那道菜
名字叫做富贵原题，知道吧？整个胳膊富贵原题，然后周围是那种雕花，有些那种，我的天，你见过哪个艺人化妆间有那萝卜雕的那种凤凰？太恐怖了。然后呢，别的艺人就来了嘛，大张伟他们都进来，哇，硬餐硬气眼睛。后来我就问那个妹妹，我说，你为什么那么喜欢点肘子呀？为什么要点这个富贵原题？他说，我听这个名字觉得好好听，我想看一下是个什么菜。但是后来他自己请辞的，因为他说没肘子吃。我们聊了这么久啊，就是团队里面最害怕的人，包括自己生活当中最害怕的人，我觉得女性会比男性更加敏感一些。在这个工作当中，我觉得其实有很多人会给我们说30岁以上或者哪个年龄段的女性贴一些标签，会告诉我们你不能做这些，不能做那些。还有些人说，如果有了家庭，有了孩子是你的弱项。但我觉得，只有有了家庭，你当在外面经历了一些风雨，你才会有个港湾，才能回血。这是我们的强项，我们要勇敢地用它。我不认为这些标签会给我们带来影响。对，真的是这样。不要给我们贴任何的标签，就是我们想怎么样去活我们的人生，我们就怎样去做，这是我们自己的权利和自由。我觉得让他们闭嘴吧。其实我就有被人家讲过啊，我在浪姐工作刚开始的时候，好多人就会说伊能静妈里妈气的，这个是带贬义的啊。嗯，可是你从来不会说一个男人在职场里亦父亦友这件事情，你会攻击他。哎，你会说我特别感谢某某某种，他就像父亲一样引领着我。你认可一个男人亦父亦友的引领你的工作，为什么你不能认可一个女性亦母亦友的在你身边陪伴你呢？所以说得好。哎，以后你们夸我就说韩哥特别霸里霸气，听到没有？霸里霸气，霸里霸气，爹里爹气的，爹里爹气，爹里爹气。最近刚买股票，你怎么说我爹里爹气？刚才年龄最小的他举手示意了，我天哪，太好了。因为我觉得很多人特别喜欢给女孩一些刻板印象还有标签，比如很常见一句话可能就说好看的女孩子没脑子，但其实有很多好看的女孩子能让你看到她好看的时候，就说明她是动了脑子的。哦，就是变聪明也是一件需要动脑子的事情。哇，哇，这句话说得漂亮，让你能够看到她美丽的时候证明她是动了脑子的。哇，这个好。哎，我觉得刚才讲的特别特别的好，我们特别特别希望这样的一个社会是一个包容的，是一个和谐的，谁都不要因为自己的性别来作为自己某一些话语的一些支撑。女性独立，男性也是独立，彼此包容，就像两个圆的两个部分也好，卯合得很好，你们才可以把这一个人生